上月3日，央视军事发布了海南舰最新航行画面，波光粼粼，舰影凛凛，飞舷手劈开万里惊涛，网友纷纷感慨，这也太气派了。网友惊喜发现，海南舰上一款新机型直 9S， 这是央视首次曝光这款直升机的上舰画面。从视频中可见，在这架直 9S 的旁边有十名地勤人员贴身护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本期栏目中，此前火爆全网的海南舰操舵兵吴桐再次出镜，他自信介绍道：“这里是驾驶室，而作为一名女操舵兵，经常会被大家问，这么大的万吨战舰，座盘一定不小，你一个女兵能转得动吗？”这个自然不必担心，海南舰上配备现代化的导航和先进的操作设备，身量小的吴桐完全可以轻松驾驭。海南舰高达15层楼，排水量达4万吨，看甲板直升机的摆放，似乎是能同时起飞5架大型直升机。如果是看甲板划线的话，极限情况下075两栖舰其实可以同时起飞7架大型直升机，这应该就是大型两栖攻击舰的战力体现吧。人民海军成立这72年来，从无到有，从小到大，从弱到强，他们在海洋，在长空不停书写着自己的忠诚。